位于台北宁夏夜市的隐藏美食宝宝龙黑蒜锅。原本汤底外黑蒜需要另外单点，点完后店家会先帮你倒入汤锅，再自己捞取起来。捞取后放到碗中，将所有的黑蒜要捣成泥状，然后再把捣完的黑蒜煮回汤底里面。添加药膳风味，这样黑蒜锅的汤底就完成啦。酱料都是配置好的，都有附餐以及饮品哦。